止咳化痰喝3个饮品，除了食物之外呢，有一些特别的饮品也可以达到止咳化痰的功效哦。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食欲不振，把食材做成饮料比较容易上桌。第一个是蜂蜜水，在温水中加入蜂蜜，因为蜂蜜有润燥、清热，还有润肺止咳的功效。那注意哦。1岁以下的婴儿肠道发育还没有健全，喂食蜂蜜可能会引起大肠杆菌中毒，所以1岁以下的婴儿千万不要喝蜂蜜哦。第二个是薄荷柠檬水，把柠檬汁跟蜂蜜混合之后呢，加入薄荷叶，再倒入热水中搅拌就完成了。第3个是杨桃汤，把杨桃呢洗净切片之后放入锅中，加入水煮15分钟。起锅之前可以依个人的口味加入一些的糖。那注意，杨桃除了冷咳的人不能吃之外呢，肾功能不佳的人也要避免吃哦。